好，今天凌晨，淮安市涟水县有一名50多岁的男子心脏骤停了6分钟，医生在手术台上花了3个多小时，才将男子从鬼门关抢了回来。患者女儿说，当晚她父亲突然觉得胸口一阵剧烈疼痛，最后整个人出现大小便失禁，由当地120送到淮安市医院。急诊医生查看病情后，立刻手术救人。尽管患者心脏一度已经停止跳动，但他们坚持给患者不间断心肺复苏按压。当时还是我们决定要把手术做完。对，还有一个呢，比较感激是呢，我们那个肖医生呢，你也知道，在手术过程中啊，一直在喊你爸爸的名字。在医生的努力下，患者终于苏醒过来。李医师表示，人的呼吸和心跳停止超过5分钟，人脑就容易因缺氧而引发损伤甚至死亡。而这名患者呼吸心跳骤停达到6分钟，被成功抢救过来，堪称奇迹。目前患者已无